Hello， 各位亲爱的爸爸妈妈，还有教育路上的伙伴们，大家好。我们都知道啊，当父母或老师啊，这条路有时候真的，很有挑战，对不对？但同时，它也充满了满满的爱，还有跟孩子一起成长的机会。所以今天呢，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个方法，一个真的可以为我们带来很深刻改变的方法。好，在我们开始之前呢，我想先邀请你花个几秒钟的时间，在心里想一个画面。什么画面呢？就是跟孩子相处的时候，有没有哪一个瞬间特别容易让你咻一下情绪就上来了？比方说，孩子吃饭拖拖拉拉的，或者你已经讲了好几遍的事情，他好像都没听进去，还是孩子顶嘴哭闹的时候，你可以花点时间想一想哦。好，请你把那个让你最有感觉的画面，先清楚地记在心里哦。我想跟你说，等一下听完我们今天的分享，你就会知道下一次在遇到一模一样的状况时，你该怎么用一个完全不同的方式来应对。这不是什么空泛的大道理哦，它是一个你马上就可以拿来用的一个很具体的工具。好，这就是我们今天的内容地图。首先呢，我们会先来理解一下那个让人觉得快要失控的瞬间到底是怎么发生的，为什么我们的大脑会自己切换到所谓的自动导航模式。接着我们会一起来学 CALM 这4个很棒的步骤，看看它怎么帮我们走出一条新的教养的路。然后最后我会给你一个很温和的每周练习建议。哦，对了，一定要听到最后哦，因为我准备了一个很温柔的提醒要送给你。好的，那我们就来聊聊这个核心问题。你是不是也常常觉得在教养的现场好像会失去自己？就是明明心里都知道该怎么做才对，但话一出口，反应总是比理智还要快。我真的想先告诉你，这真的不是你的错，它其实跟我们大脑的运作方式有非常大的关系。这句话是不是真的说到心坎里了？在教养里面最难的，常常不是我们不知道那些方法，对吧？而是当那个情绪一上来的时候，我们根本就来不及用啊！那种感觉就好像是我们理智的大脑还在开机，但我们的反应早就已经冲出去了。这个就是我们大脑的自动导航系统哦。你想想看，当我们觉得压力很大、很累或是很烦的时候，我们的大脑为了要省点力气，它就会自动切换到一条它最熟悉、最常走的路径去反应。所以这真的不是我们修养不好哦，这是一种生存的本能。就是因为那条生气或不耐烦的路，我们走得太习惯了，所以它就变成了一种不假思索的自动反应。那该怎么办呢？其实关键就在于，在我们的情绪被触发，跟我们开口说话，这中间创造出一个小小的暂停，一个空隙。而这就是 CALM 这套方法要带给我们的礼物。它的目的不是要你压抑情绪，完全不是，而是给你一个机会，让你可以从自动反应切换到有意识的回应。CALM 这4个字母其实就代表了4个步骤。C 是 catch， 也就是先接住自己。A 是 anchor， 定锚在当下。L 是 look， 重新看看孩子。最后 M 是 mindful response， 也就是有觉知地去回应。你看，这是一个非常清楚的流程，对不对？好，那我们就一步一步来看它到底是什么意思。好，第一步 C for catch， 接住自己。这一步非常关键哦。当你感觉到情绪好像要上来了，第一件事不是去看孩子做了什么，而是先回来看看我们自己，问问自己，我现在身体有什么感觉啊？心跳是不是变快了？我的肩膀是不是不自觉的就松起来绷紧了？你唯一要做的真的就只是注意到，不用去评断它好或不好，也不用急着把它压下去。光是这个注意到的动作本身，你就已经成功地把那个自动导航给暂停了。接下来第二步 A for anchor， 定锚。这一步超级简单，但是超级有效，就是做一个缓慢深长的呼吸，来
如果你方便的话，可以现在就跟我一起试试看。慢慢的吸饱气，然后再缓缓的吐出来。为什么呼吸这么有用呢？因为深呼吸会直接告诉我们的神经系统说，没事了，可以放松了。它会让我们的情绪大脑冷静下来，同时也给我们那个理智的大脑一点时间重新连上线。这一步就是把你从脑袋里乱糟糟的思绪中拉回到这个最稳定、最安在的当下。当然啦，我们也知道，有时候在那个很混乱的当下，要好好专心呼吸，可能有点难。没关系的，除了呼吸之外，其实还有很多很棒的方法可以帮助我们定锚。比方说，你可以试着把你的眼光看向房间里一个最远的东西，或者你可以去感觉一下你的脚踩在地板上的那种扎实的感觉。你也可以去摸摸你手上正在碰的东西，感受它的温度、它的材质，甚至只是专心去听听看周遭环境里有哪一个声音。重点都一样，就是把你的注意力从脑袋里那个情绪的龙卷风拉回到我们身体真实的感官经验上。好，当你感觉到自己有稍微稳定一点点了，这个时候我们才来到第3步 L for look， 重新看看你的孩子。这时候才真正地把你的目光转向他，然后用一种带着好奇、很温柔的眼光，在心里问问自己，我的孩子就现在这个时刻，他身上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我们看的不是他应该要怎么样，也不是去想他每一次都这样，都不是。我们只是单纯的去看见此时此刻的他到底怎么了。最后第4步 M for mindful response， 有觉知地回应。到这里你才开口说话，你会发现这时候你说出来的话会跟你原本差点脱口而出的那句话完全不一样。这不是因为你突然之间就变成了一个超有耐心的完美父母，不是的，而是因为你现在是从一个比较稳定、比较清晰的内在状态出发，你重新拿回了选择权，可以去选择你真正想要用什么样的方式来回应你的孩子。那么这个 CALM 的方法，如果我们常常练习，长期下来会带来什么样的改变呢？我要说，这不只是一个暂时应急的技巧而已哦，它其实是在重塑我们的大脑回路，为我们开创一条全新的教养的路。我们就拿刚刚说的孩子吃饭很慢这个例子来看看有什么不一样。以前那条旧的路可能是这样走的哦，我感觉很烦躁，然后我就开始催他，结果孩子越催越慢，然后我就更生气，就这样陷入一个很糟的循环。但是现在有了 CALM， 这条新的路是这样走的。C， 我注意到，我开始烦躁了。A， 好，先来一个深呼吸。L， 我重新看看他，他今天看起来好像真的很累耶。M， 好吧，那我换个方式温柔地提醒他一下好了。你看，同样的情境完全没变，但就因为你内在的反应变了，孩子的感受还有整件事情的发展就会走向一个完全不同的结局。这个过程其实就是所谓的神经可塑性。你可以想象，每一次当你练习 CALM 的时候，你都是在你的大脑里面开辟一条新的平静的小路。一开始走可能觉得有点辛苦，需要很刻意的去练习，但是你每走一次，这条路就会被踩得更宽更平坦一点。久而久之，这条路就变成了一条康庄大道，它会变成你新的更平静的自动导航。到那时候，你就会发现，你根本不太需要刻意提醒自己要冷静了，因为平静的回应已经变成你最自然的反应。听到这里，你可能会想说，哇，听起来很棒，可是做起来会不会很难呢？你放心，我们也不用追求一次到位，我们从一个非常非常微小而且很温和的练习开始。记住，关键永远是开始，而不是完美。所以这星期的微行动练习是什么呢？很简单，当你感觉到那个情绪又来了，你不用要求自己把4个步骤都做完，你只要试着在心里想起来 CALM 这4个字母就可以了。真的就这样。
就算你只来得及做到第一步的 C， 也就是觉察到我生气了，或者你又多做了一步 A， 给了自己一个深呼吸，那都已经是一次非常非常巨大的成功了。要记得，每一次小小的尝试都是在为你那条新的平静的路浇水灌溉。好的，这就是我一开始答应要送给你的那个温柔的提醒，请你一定要记得，我们真的不需要，也不可能变成一个更厉害、更完美的父母。我们需要的，就只是在开口说话之前，给自己这短短的 CALM 的4个步骤。现在你可以再回想一下，我们一开始你想到的那个让你情绪上来的画面。下一次当它在发生时，试着走一遍 CALM 的流程，你会亲身体会到整个教养的氛围跟走向，真的会从那一刻开始变得不一样。非常谢谢你愿意花时间来听今天的分享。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对你有一点点帮助，很欢迎你在下面留言，可以分享你的想法，或者你也可以分享你回去练习之后有什么样的心得。当然，也想邀请你订阅安亲子书房练习曲这个频道，在这里会有更多温和又实用的教养方法，希望能陪伴着你在这条路上走得更安稳、更踏实。那我们就下次见喽。